有时候有时候我们去撞到的时候会痛到心里，可是当有那种痛到心里的感觉的时候，或许就会有时候就会想说那是我的肉体在痛。只要有那种想法的时候，就好像有一道防火墙，就完全心就不痛，那为什么会有那种感觉？哦，对啊，上个礼拜我们才讲那个不痛的哦，就是我们啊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呐、啊。那个会痛的是我们的身体呀、啊，啊身体的觉啊，哦觉到它痛，觉到它不痛，那个是生灭、啊。那我们的佛性啊，那个不生不灭，它不会痛。啊，所以你已经哦找到那个不会痛，那个就是不生不灭的哦真心佛性本体。恭喜。